我现在介绍这个检验部加强，就要不得不提一下微软检验部真的比较逊，那怎么办？自立自强啊。好，那这个呢好处在哪里？其实我们从早上到下午已经有检验过很多东西了，那我们也知道检验部里面永远只记得最后一个，所以有点麻烦。可是呢我们刚刚做过这么多，你看我点了，你有没有发现我做过东西我都在？很多时候我们在整理资料，现在就是剪剪贴贴嘛，可是至少你要知道方法，速度才会比较快一点啊。那什么时候什么东西老师会透过剪贴布、文字、图片，有没有档案，对不对？档案大致上就这些东西而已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如果说比如说像刚刚的，我如果在这里假设这个字，很抱歉的哈，那个文字让老师看得到吃不到。中文好，这里如果我不要这个，好，我来这边点两下，有没有进来了？所以我不用再打一次。像我们有时候在做那个成绩输入，有没有？这边是自己的，然后另外一边是学校的系统，然后我就边看边打，边看边打，对不对？你老是抠来抠去的也很累啊。好，那我可以像这样子呢，就很快的就做好了。好，那可以重复使用，重复使用图片一样的。那么老师有没有去过法院？啊，听到这两个字，有去过哈？请问开庭的时候可以讲话讲很快吗？我也去过一次，我是去当证人，我去我才知道，原来我们不能，你认为你是对的可以，但是你不能滔滔不绝一直讲下去，因为有一个人会说不行，那个人叫书记官，因为书记官就是要负责把你们的对话要记录下来，所以你啪啪啪啪你讲嘞，那这个他没办法记，所以呢，他们的输入法叫做什么？追音输入法。追音，追着声音跑的那个意思。那一般呢，他们就会把一些常用词，比如中华民国，有没有某某什么法庭，那他就变成只要打一个字中就上去了。那这样是不是一个字打第五个字，是不是就速度就会变快？他们把它称作叫追音。那么我们在这边也是一样，如果某些字或者某些单字、某些档案、某些图片，哎，现在呢老师在用的时候常常会用到。最近常会用到，你可以按右键告诉他怎么样，麻烦你不要删除，有没有？点一下，哎，这个地方就会不一样，它就会留着。因为这个软体呢它免安装的，啊，免安装的，它预设的话呢应该是会帮您记住几百次哈，所以我按右键哈，各位老师您回去之后啊，这个软体呢您看一下，放在这个提升工作效率这里，低头点进来，有分32跟64，好，那如果你不知道，都用32就对了，反正都可以。好，进去之后呢，只有一个执行档，执行之后，老师回家唯一要做的就是在选项这里，告诉他怎么样，系统启动的时候要执行，这样是不是才会把你记得？而且老师，你要知道哦，我们刚刚记住的这些，重新开机之后还会在，这样对我们才有帮助啊！重新开机之后不在就没有用啦、啊。对不对？好、哦，所以如果您的语系哈，因为各位那个语系预设是英文的，你可以来这边改成中文的，这样应该没问题了哈、哦。这个改成中文就好。那它预设会记住应该是大概200还是300，最多是1024次。但是有时候老师我们记性不要太好，太好也不行，该忘了就让它过去了。好、哦，所以你可以少一点点，不用那么多个。那这样我们再用就会比较好用，这样 OK 吗？好、哦，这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，因为检验部你不加强的话，我们在很多地方检点贴贴就比较不好用。对的，刚刚忘记一件事情，要补充一下，抱歉哦。来，因为我们现在常常要检点贴贴嘛，所以会遇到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今天如果你在做这个，比如说我到雅虎好了，有时候我们会去抓新闻啊，或者是一些部落格的文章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会遇到一个问题，今天如果你把它贴到简报或者贴到 Word 里面的时候，刚刚的这里，如果我这则新闻我这样一抠，
请问，如果你贴到 Word 里面的时候，会变怎样？格式会不会带过去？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，如果你常常用这种方法，那 Word 只有一次机会，甚至有时候连一次机会都没有。如果您贴的那个格式比较复杂的，就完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用这种方式，它会让里面的格式变得很乱，样式了哈，应该说样式变得很乱。所以呢，我们怎么做比较好？以前我们会打开记事本，先穿烫一下，把它变成纯文字，对吧？哈、哦，但是呢，你不用那么麻烦了，来这里，按右键，有没有纯文字贴上？这样进来不就好了吗？对不对？甚至如果这个内容有错，比如说，哎，我发现这一句话根本不需要进来，那怎么办？我可以先在我的剪贴簿里面把它编辑好。你看了、哦，我按右键，有没有一个编辑剪贴？编辑一下，把这个内容弄完、弄好、存档。那么下次你贴上永远都是正确的，你不用再每次贴上就再来怎么样编辑一次。有没有进来？所以它确实可以帮助我们做比较多的事情，好，那这个是给老师做一个参考。